我来教大家啊，土狗应该这样挑，这样拎着耳朵吊着尾巴都不反抗的，那就是好狗。好可怜的狗啊，你再吊起来它后腿看看。好嘞。行了行了，别折腾它了，这狗卖给我吧。刚刚没弄疼了吧？没关系，以后你就有家了。真乖，会等我倒完再吃。来，握手。对喽，不许上床来哦。可真聪明啊，什么都是一学就会。怎么会有人养土狗啊？别在意他们说的，你就是最好的。买菜呢，老李。最近怎么样啊？哎，还不是老样子。你能不能别叫了？你这小土狗安安静静的，真乖呀。你看，有人表扬你了吧？你在门口等我，一会儿就出来。放门口，你就不怕它跑了？放心，我不出来，它不会走的。我就不信了。过来玩啊，小狗。来来来，我这有好吃的。定力真强啊，这小狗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